基本上都是在当地就卖掉吗？嗯，因为做这个黄金贸易，你运输危险性也高了，对于那个资金运作这块也不方便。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钟，我现在是在非洲的加纳。大家知道加纳呢是一个黄金海岸啊，那在这边呢就有很多的广西人在这边淘金。那今天呢我们就很有幸的要去了解一下在加纳的一些采金故事。黄金这一块的话，挖金可以能够让一个城市，一下子就变成一个经济首府。原来库马西就是这样。你的意思就是说，在之前其实库马西比阿克拉还要更发达一些，对，还要更发达、更繁华。就是因为黄金吗？对，就是因为黄金。我有听说过，就是在非洲加纳有一群从事采金行业的，就是上林帮，对吗？从他们原来上林就自己有过他们本土挖金，祖祖辈辈做这个行业的，然后再去东北了之后，国内禁止了之后，再去俄罗斯了，然后不能做了，又再去全球各地。这边的话很多国家都有，但是偏重代表确实是加纳，广西人偏多哈。就挖金这一块啊，这边肯定是广西人偏多，其实好几个国家都有，加蓬、刚果都有很多金矿，然后广西人也是蛮多的。那就是为什么说大家提到非洲金矿都会首先想到加纳呢？就像你说的，黄金海岸有黄金的地方面积比较大，比如说现在开始有去马里那边做，那马里的范围的话就这么一个城市，那你加纳的话就整个西部七八个城市了。挖金最巅峰的时候，广西人大概在加纳有多少人呢？那是2013年前喽，最高峰是有80000的。那时候这么多，主要是这个行业当地人不了解，洗金、开挖机里面的小工作，全部都是中国人自己做。分好几个流程，先是大机器大范围去收集，有个溜槽兜住金子，跟同时兜住一些重金属，就偏重的东西，它会留在底部，一天收两次，收完两次，然后搬到家里面再洗。洗的话，那你就是拿着小斗、小臭斗，两头抬起像个船一样子，然后就在手工在洗。这个东西也是从小我们就是玩的。那你有就是去过矿场，就是自己操作过吗？都有，从源头在地上去挖，还有跟着去学看矿线，就是说地脉走势，还有就是说收集回来在家里面再去洗，还有再烧，形成一个金块。当你手上拿着那一块沉甸甸的黄金的时候，你是什么样一种感觉？首先那块黄金不是我的，只是说是有股份在里面。怎么说呢，收集了这么一块就有沉甸甸的感觉，心里喜悦肯定是有，但是你说暴发户的喜悦是没有的。像比如说咱们手上你拿的那一块金块，大概付出的那些时间啊，或者是精力啊，还有财力，其实应该也是挺大的吧，几十万的成本去开起来的线，就算是你还没买地，一些钱你就要花出去30万，这个是最低的。而且设备这一块的话还没考虑去，一块的话当地的价格跟国内的黄金价其实也差不了多少，我们按我们那说法就是22.9K 这样的左右，一块有半斤。基本上都是在当地就卖掉吗？因为做这个黄金贸易，你运输危险性也高了，对于那个资金运作这块也不方便，因为每天都在花钱，成本都很高，油啊、工人的吃住啊，还有当地的各个部门的之间。是当地人收呢还是中国人收呢？有中国人也有收，当地人也有收，还有印度人也有收，但是我们中国人之间都喜欢偏重于中国人这一块。在启动前大概需要多少钱？也就是从零开始，没有几百万是做不起来的。几百万？最低300多万，就是一条线。一条线，2013年前人也是最多，做的也最火的，政府就行动，就是说禁止做了，看见挖机就没收，不管是在线上还是在家里面。当时那个行动是针对中国人呢，还是广西人这一块被抓的也会，当然也是更多，还是有点排外的现象，有点啊。像你们去采金的话，会不会说先要去申请许可，或者说文件什么的才批准你去采呢？这都会有，都会去。所以其实你们会去申请吗？对，都会有。刚刚有提到，包括政府采取的这种打击淘金的行动有好几次是吗？因为我有了解到其实是有挺多人受害的。这行动的话我们也都可以理解，只是说不能理解就行动的时候下面的警察部队叫先遣队抓这挖金的。当然有一些人就是特别的，就是说内心仇恨中国人这块的，特别有一些案件就处理得太过了，比如说在家里面抓到的，然后再把人给
拉到矿上去，也没说你干嘛，反正我只是把你拉上去，让你指证说你在哪里挖的，然后就再拍相片下来说你在做的时候抓到的，所以就这些就我觉得就是太过分了。咱们在矿区的人都会自己带枪那些什么的吗？还有另外一个危险，就普遍的就是说被抢的这块持枪的比较多，因为矿上的枪还是比较泛滥的，中国人要去买枪是跟警察局就看要买的，买了之后要登记的，比如说你是要在矿上面的，就专门保护在矿线上面的，所以它这个其实是合法的。这个是属于合法，在矿上必须要买，危险性很大，产量一好必须要做好准备，每个月有一次打击，每个月这个是最少的啊，只要是那条矿线做得好的。天哪，那就他们那些抢劫的人都是什么人呢？我们这边抓到的也有一些是当地的。当地的，这边所有的矿线上面或者当地民众他们都懂，矿线上面会有枪，会有安保，我们去买枪证的时候也会有说我们哪个时间点会向天空打枪，会鸣枪示警，当地的民众都会有看见，眼睛都会看着你，我会想怎么会把这钱抢到手这样子的心理，所以我们都会早上我们收一些金子，我们要打枪表示我们枪是有子弹的，晚上我们还得要打一枪。就刚刚您提到就是矿区里面不是可以去警察局买枪吗？那像那边的枪的价格是什么样的？包含枪证当地的钱10000多。10000多？一把手枪，手枪用得好会更有效，更有效果。那你有听过说咱中国人跟他们火拼啊或者什么的事情吗？也都会有，也都会跟当地的警察部队是有这种冲突的。我觉得这个听起来就跟电影一样。那很多东西电影怎么拍出来也是跟现实拍出来的，就是你说的可能广西人他带着自己所有的身家来到加拿大去采金，但突然某一天万一发生个什么意外他就什么都没有了。就抢是被抢多，但是抢的过程中死人的很少很少，中国人这块也普遍就是说来抢我就认抢了，我很少有反抗，也没必要去反抗。很搞笑的一个事情是有一次有一伙劫匪来矿抢，刚开始因为机器坏了大部分时间没开始动工，然后修好了刚开工一会劫匪来抢东西，没金子，也跟他说了，说是刚开始动工没金子，他们就说把那个挖机的钥匙拿走，说你要拿钱来收，走了10多分钟这样又回来了，说好吧，我车钥匙给你，你们好好做，我你做了赚钱了，过几天再来。上面的还有一个危险是什么呢？疟疾严重，生活条件差很多，所以生病这一块在上面很严重，咬了就生病的时候就像下雪很冷一样，大热天大太阳晒着跑到诊所看病，跟医生说啊好冷好冷，我下雪一样，得过一次的话差不多有蛮多人就每个月有一次，有一些身体差一点的每个月两次，所以的话在矿上的话还得要很注意。你经历过疟疾吗？我原来我来加拿大5年没得一次疟疾了，然后去矿上就得了6次，1年多一点我就得了6次疟疾。那现在的话好像淘金的就没有那么多了哈。其实也不少了，比如说这边首府这边这2个城市20000人这样子吧。就是我还有一个问题，关于这个挖金行业，是不是说这个真的有这么暴利，有没有说亏钱的情况？亏钱呢是相当多了，10个里面有6个是亏的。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比例呢？那投资大，多方面的风险，比如说被欺骗了，买了地然后地不给你，买了地进去开了被赶走的，还有就是说被机器被没收的。比如说河这边对岸是中国人在挖，对岸也是当地人在挖，好，另一片山头是外国人，另一个国家人在挖，那劫匪过来他三选一选哪个？好，选中国人，都不用考虑了，都不用考虑了，不用考虑，警察部队来抓，先抓哪个？好，先抓中国人。但是你们又有开采的文件或者是许可，那警察他们完全不认这些东西吗？比如说他们行动的时候，他们有会说，我们不认可当地出的那个许可，我不承认你之前办的，因为我新的政府来了，这个国家从上到下不是那么欢迎中国人。最快的啊，2个月前不是有个女孩子就在那个服装大市场那里直接被她的司机又被强奸又被杀害了，那一晚是回去拿钱还是干嘛，回到那个司机这一块就起了歹心了，因为跟了生活久了你没办法避免得了，你要出国了，在国外了不像国内这一块安全，在国外的话就得要多注意，特别是女孩子不能被当地的一些
民众忽悠跟欺骗、啊、中国女孩子有钱得到这个人又得到钱，普遍这种心理的，没有说什么对于这种所谓的爱啊，我真的喜欢你啊，跟你长久生活下去。因为我在做木材跟挖金的时候，在上面我碰到一些女生读书的时候被欺骗过来的，天哪，结了婚护照身份证被扣押下来走不了的，这边国家的留学生去到中国那边，因为真正的知识分子有钱又有权又有势的都去美国了，不会找中国人，所以这个有点太讽刺了啊。嗯，然后就怎么把女孩子骗过来呢，怎么用词的，就是说我是部长的儿子，我是国王的儿子、啊、我是那个什么的。那感谢先进哥你的分享真的让我对于财经这个行业了解了不少，谢谢谢谢。